我的妻子被选入新人类计划，乘飞船走出了太阳系。可3个月后，信号突然中断，直播画面只剩嘈杂电流。官方通报是陨石击中飞船，导致爆炸，船上5人悉数丧命。可就在当晚，妻子却浑身是血地冲进客厅，对我喊道：“快逃！”你是谁？我头皮发麻，大脑一片空白。初一，我知道这听上去有些不可思议，但你要相信我，我真的是陈果。他的手如雪般冰凉。你的生日是6月30号，最爱的食物是火锅。我们俩第一次见面是在地铁上，你不小心弄脏了我的衣服。这也终于让我相信，他就是陈果，而不是某个外貌一模一样的陌生人。只是，就算他在意外中侥幸存活，那也应该远在光年之外，怎么可能转瞬间就回到地球？你是怎么回来的？这件事说来话长，已经没时间解释了。现在我说的话，每一字每一句，你都要记住。他在纸上写下一个又一个坐标。记住，初一，你一定要按时间顺序，带着我的身体去往这些地方。没等我来得及发问，他的皮肤就由黄转红，再由红转白，最终变得如玻璃般透明。快逃吧，初一，你是我唯一信任的人，他们一定会来找你的，一定不要被抓住。在说完最后一句话后，他吐出一口墨绿的鲜血，停止了呼吸。更诡异的是，那墨绿色的鲜血接触到地板后，瞬间就蒸发殆尽，只留下一个被腐蚀的小坑。可矛盾的是，他的身体却极冰，几乎可以将人冻伤。你好，请问初一先生在家吗？我们是宇航局的，有些事想问一下你。我瞬间冒出冷汗。陈果临死前说有人会来找我，难不成指的就是宇航局的人？初一先生，我们知道你在家，麻烦配合一下，开下门，谢谢。初一先生，请配合我们的工作。来不及多想，我只能先将陈果的尸体藏起来。意外的是，本应沉重的尸体竟如羽毛般轻盈。等藏好尸体后，我整理干净衣服，打开了房门。走廊里站着4个人，1女3男，都穿着实验室的白大褂。进入房间后，女人和我坐在沙发上，2名男子一前一后盯住我们，还有一个则站在门口。显然，他们有备而来，我也不敢去揣测。初一先生，首先，我们代表宇航局就陈果牺牲一事向你表示深切慰问。他们此行绝对不是为了所谓慰问，否则为何会在深夜前来？又为何要带3名打手？初一先生，你今天有没有遇见什么奇怪的事情？奇怪的事情没有啊。初一，我们不喜欢说谎的人。什么说谎？我怎么不明白你们在说什么？女人盯着我看了许久，随后转头对身后的男人使了个眼神，3人瞬间拉上窗帘，又举着仪器在客厅里转了一圈。接下来我要说的话关乎全人类的命运，绝对不可以外泄。初一，你想知道陈果死亡的真相吗？我屏住了呼吸。对我来说，陈果已经死了2次，我比谁都更想知道事情的真相。新人类计划是一项足以改变整个世界的伟大计划，在此之前，我们曾设想过许多可能发生的后果，如可供生活的新星球以及取之不竭的太空资源。当然，我们也准备好面对那绕不开的可能——外星人。我们召集了众多学者，利用人工智能进行了风险评估。我们最终得出的结论是，黑暗森林法则并不存在于现实，外星人给人类带来好处的可能性趋近于99.9%。说到这，女人不再淡然，有些颤抖地点燃了一根棒棒糖。抱歉，紧张或者害怕时，我都会抽上一支。事实证明，我们错了。当你看见它的那一刻，它就从0.1变成了100%。我们只知道他们的文明程度远高于地球，在与我们的宇航员相遇的一瞬间，就对其进行了毁灭性打击。更要命的是，他们还幻化成宇航员的样子，来到了地球。没人知晓他们此行的目的。唯一能确定的是，这绝不可能是什么友好交流。现在，初一先生，你应该知道我们为什么会来找你了吧？这一切实在是难以置信，但我今天一整天都一个人在家，没有见过任何人。初一先生，请允许我们搜查你的家。这并非不信任，而是我们不知道外星人的能力，万一他们能够蛊惑人心呢？很快，我家就被翻了个底朝天。不过，他们却是一无所获，因为陈果的尸体早就被我藏在了地板下的暗格里。女人看向我的眼神中仍有猜疑，然而就在她准备离开时，脚下的高跟鞋却踩在了暗格。不对，这块地板的声音有问题。我一下慌了神，下意识就想上前阻止，却被另一名打手拦了下来。初一先生，事关重大，请你配合调查。可下一秒，他却皱着眉头，从暗格里拿出一些少女风格物品。这是怎么回事？你是陈果的同事，应该知道那场意外吧？5年前，我们的女儿在一场车祸中丧生。很抱歉打扰到你。另外，如果你需要的话，我们可以为你联系心理医生。谢谢，医生就不必了。
除非他能起死回生。女人再次道歉，随后带着3名打手离开了屋子。房门关上的那一刻，我腿软的差点站不起来。陈果的尸体其实就在暗格里，只不过被我埋在了最下面。陈果，这到底都是怎么回事？第二天，我还是把陈果的尸体装进了行李箱。虽然他现在的状态看上去确实不像人类，太白、太冰、太轻，皮肤下的血管也太过诡异。不过，发生在他身上的事虽然离奇，但宇航局的说法也难以令人信服。倘若陈果真的遇到了外星人，他们的科技水平远高于我们，又对地球虎视眈眈，为什么不直接发起进攻，还要绕个弯子，假扮成人类？就算是为了获取情报，也不该来找我这个辞职在家准备自杀的废人。以上种种缘由都让我倾向相信陈果。至于他到底是不是真的，又为何能在上亿公里间穿梭，我便只能靠自己一步步查清了。我驾车来到陈果给我留下的第一个地址，3星堆。陈果给我的精确坐标在景区内部。门口保安见我箱子很大，抢着过来帮我提箱子去安检。他这一举动让我冷汗直冒。你这箱子咋这么轻？里头没装东西？我害怕的说不出话来，只能机械的点了点头。我仿佛已经听见了刺耳的警铃声，但令我意外的是，行李箱竟顺利通过了安检。我害怕出差错，进入园区后立马钻进了厕所。我先是掏出手机对尸体进行拍摄，却发现屏幕里空无一物，果然机器似乎看不见它。接着在确认隔壁包厢有人后，我屏住呼吸，通过隔板下的缝隙将陈果的手伸过去，然后快速拉回。不是哥们儿，你干啥呢？没带纸啊？我没有回答，起身离开了厕所。看来陈果的尸体可以被人看到，却无法被机器检测，而陈果给我的坐标后面都附上了一小串数字。起初我不知道什么意思，后来才反应过来是时间，意味着我应在2025年8月24日下午15点13分时带着他的尸体出现在这个坐标的位置。现在距离该时间还有1个小时。就在这时，我突然注意到广场上有一小批人神色异常，这些人的领口上都有特殊图案，而该图案的归属是一个名叫门的特殊组织。该组织成员坚决反对新人类计划，门组织及其成员宣称神明实际上真实存在，而新人类计划会被视作凡人对神明的不敬。如此可笑且迷信的言论，宇航局也没有将他们放在眼里，直到一批疯狂的门信徒潜入宇航局总部，销毁了大量的机密文件。从那以后，双方都对彼此恨之入骨。只不过门组织的所有行动向来都和宇航局有关，他们为什么会出现在这里？正想着，几名门组织成员忽然扑向一名无辜的路人，他们将路人拉至角落，审查一番后，给了路人一笔钱，放其离去。这一幕虽算不上暴力，却令我心惊肉跳，只因那路人和我一样，都拖着行李箱。我找了个地方躲了起来。毫无疑问，门组织的成员是冲着陈果来的。终于15点13分，一大批人忽然涌入广场，他们粗暴地挤开游客，占据住广场的正中心。在众人注视下，他们面朝青铜雕像排出整齐的队列，他们忽然一起跪下，朝着雕像顶礼膜拜。神说人类需要运气，我们便有了左手，今日我们于此奉还。话音刚落，这些人竟同时扯掉了自己的左手，再然后他们挥舞断肢，用手指戳破自己的咽喉，从起身到颓然倒地，整个过程只用了短短5秒。他们仿佛感觉不到疼痛与恐惧，理所应当地走向了死亡。先前还一片祥和的祭祀广场，瞬间血流成河，尸横遍野。伴随着一声尖叫，早已吓呆的游客们总算是回过神来，触纷惨呼着逃跑。混乱之际，我却看见那地上的鲜血逆着阶梯奔涌而上，在广场数米高的青铜雕像前，墨绿色的青铜雕像逐渐变得血红，它活了过来。那瘆人的头颅诡异地转动，直到与我四目相对，一道金光从他鼓胀的巨大眼睛中射出，恰好照在我的行李箱上。在那里，那些门组织成员一窝蜂朝我扑来。见状，我抱起箱子，拔腿就跑。万幸的是，现场一片大乱，我虽被撞得头晕目眩，但门组织也没能成功追上我。冲出人群后，我回到车上，避开拥挤的大路，从小路迅速逃离，直到确认没人跟来后，我才松开油门，长舒一口气。陈果，你走的这几个月里，究竟都经历了些什么？你知不知道，你让我带你来的地方都发生了些什么？死了，好多人都死了，还有那个雕像，操，他说不定想杀了我。我绝望地把头埋在方向盘上。怎么办？我现在到底该怎么办？你倒是说句话啊！自然，我明白，没有人会回应我。我愣住了，这声音是从副驾驶座传来的。箱子被打开的那一刻，我却不知是该庆幸还是失落。陈果并没有复活，他的尸体还和之前一样，唯一产生变化的仅有他的左手，不再轻盈，不再苍白。陈果的左手缓缓抬起，指了指我架在方向盘边的手机。我咽了口唾沫，取下手机递给了他。片刻后，他在手机上打出文字：走。走，什么意思？要走哪儿去？他告诉过你了。我想起那一晚陈果给我的坐标和时间。你是指陈果吗？你不应该是他的部分吗？陈果的左手没有动，所以你到底是什么东西？你靠过来。我俯下身，屏息聆听。
他却一把掐住了我的脖子。我死命挣扎，可他的力气却大得出奇，哪怕我四肢并用，也无法挣脱一丝一毫。就在我以为自己死定时，左手松开了我。在我涨红着脸剧烈喘息时，他用手机打字道：你不敬，从现在开始再叫错我的名字，随名字。你的名字是什么？这一次左手没有再用手机，他伸出食指，随后他凌空写道：神。一个长在尸体上来历不明的左手自称是神，这会不会有点亵渎神这个称呼了？我心里虽然犯嘀咕，但还是对他的吩咐乖乖照做，毕竟我可不想被活活掐死。于是3天后来到了乐山，3星堆的下一站便是四川乐山的乐山大佛。我背着包跟着人群缓慢移动，之所以没有再用行李箱，是因为神左手嫌箱子太闷，他亲自动手将陈果的尸体折叠，然后命我把尸体装进书包里。他不肯彻底合上拉链，而是留了个空，方便自己伸出来透气。起初我觉得书包上伸出一只手，这不摆明了我是杀人犯吗？但意外的是，我竟发现其他人居然看不见他。这自称为神的左手，似乎只有我一个人能看见。很快，时间到了，下午14点15分，一群人不知从哪儿冒了出来，跳到佛像肩膀上后，又爬到了头顶上。警卫们反应迅速，立刻就要上去抓人，却已经迟了。站在佛像头顶的树人用左手抓住了右手大臂。神说人类需要力量，我们便有了右手，今日我们于此奉还。说着就把右手扯了下来。虽然这已经不是第一次，可当我看到他们扯下右手时，还是觉得心惊肉跳。这回他们没有自刎，而是从高达70米的佛像头顶一跃而下。大佛巨大的脚背上绽放出一朵又一朵鲜血之花，现场再次乱作一团。在游客们惊慌失措的惨叫声中，我看到佛头动了，佛头恰巧遮住太阳，将我笼罩在阴影之下。那双古井无波的眼睛射出金光，照耀在我身后的背包上。一瞬间，我感到身后的重量增加了，有什么东西挣扎着伸了出来。我回头才发现那是一只右手，此刻2只手正诡异地纠缠在一起，直线末端10根手指夸张地扭曲炸开，构成绽放的花朵。随后花朵枯萎，2只手旋转着分开，恢复了原状。这时那新生的右手才不紧不慢地伸出食指，凌空写道：无名为佛。2次诡异的遭遇让我心里有了大致推测，第一次是左手，第2次是右手。这些血腥的仪式似乎正在给予陈果新的躯体，只是我不太能确定，最后复活出来的还是不是原来的他。第3个地点远在北方，时间上也有长达半个月的间隔，让我思考眼下的处境。尤其是离开乐山以后，我莫名的出现了幻听，低语内容晦涩难懂，但又似乎自成体系，不像是胡言乱语。有一回我心血来潮，偷偷背下了低语的内容，可意外的是，我一连试了7、8个翻译软件，他们给出的答案都是5。离开四川的那个夜晚，在高速服务区休息的我做了个噩梦，梦里我走进了一座雄伟的教堂，教堂里礼拜已经开始，人们分作2侧，在合唱团的引领下高唱赞美诗歌，接着是牧师立于堂前读经正道，最后当仪式完成时已是傍晚，信徒们也早早离开了，就剩下我与牧师在教堂。就在我这个局外人转身准备离开时，却发现先前离开的信徒们全部都回来了，不过他们并不是自己走回来的，而是被一条条丝线牵扯着拉了回来。不仅如此，教堂里的光线也突然变暗，像是有什么东西突然出现，遮住了阳光。莫名的恐惧自胸间蔓延，我缓缓转过了头，牧师正隐匿在阴影之下，在他头顶，一只蜘蛛盘踞在蛛网上，它巨大的身躯竟填满了大半个教堂。蜘蛛的腹部和腿上密密麻麻长满了血红色的眼睛，那些牵引众人的丝线便是自眼睛里射出。我被吓得跌倒在地。怪物，有怪物！怪物在哪里呢？我怎么没有看到？就在我的头顶。头顶。此时，牧师手中的十字架已经变成了白色的虫茧，他就像对待婴儿一般，宠溺地爱抚着它。原来你也能看到了啊！我当然能看到，这怪物就这么突然出现。不，你错了。第一，它不是怪物，它是你们口中的信仰。第二，在你们进入教堂时，在你们唱赞歌、背经文、领圣餐时，甚至在你们每天醒来又每天睡去时，它一直都在这里呀。它既一直存在，又谈何突然出现？你们虽然看不见它，可它却一直注视着你们了。过去如此，未来亦如此。牧师说完这句话后，那蜘蛛身上又睁开了一只眼睛，一束丝线朝我射来，抓住了我的衣领，我被盯上了。当我从噩梦中惊醒时，发现左手正拽着我的衣领不断摇晃，而右手则在手机上输入追兵，快走！我瞬间睡意全无，透过车窗，我看见服务区里突然驶入好几辆皮卡，停在了我的周围。靠我最近的皮卡上下来了3名男人，鬼鬼祟祟地向我走来，是门组织的成员。我立马挂上倒档，踩死油门，身后侧停的那辆皮卡还没反应过来，
便被我撞歪。我抓住空隙，倒车突出了包围，他们追着我上了高速。此后一连3天，每当我以为已经安全时，他们又会突然出现，杀到我的面前。多亏了左手右手的路线和方案，才帮助我甩掉追兵。最后还是左右手意识到了什么，让我把他们抱到车前，他们再一次拧成一条螺旋直线，随后双手交叠放在引擎盖上。你的车被跟踪了，你们可以帮我找出来吗？这种 GPS 定位取出来就好了。意外的是，向来充满逼格的左手和右手，此时竟犯了难。他们在手机上打道：无能为力。这个回答让我感到惊讶的同时，也促使我想出了暗度陈仓的办法。我驾车来到一处人迹罕至的树林，将成果藏到树上后，我独自一人驾车离开。根据经验，大约再过1到2个小时，门组织成员就会追上我。这段时间足够我去到附近小城停好车吃个面。而等他们在雍停车场找到我的车时，会发现我早已经金蝉脱壳了。但就在我吃完面后，打算回树林时，没等我反应过来，2名壮汉就从拐角处冲了出来，将我架住。配合一下，别乱动。好久不见，初一先生，有些话你好像忘记了。我们宇航局最讨厌说谎的人。小赵，不得这么没礼貌。李老，您来了。以前我们的祖先看不见天上的世界，编造出雷公电母、玉帝嫦娥，而现在我们的宇航器能飞向太空。新人类计划的推动，让人类步入新的领域，一个不再孤单、不止人类存在的浩瀚宇宙。靠的是什么？靠的也无非就是2个字：求知。这就是为什么我们痛恨谎言，因为它是横亘在人类与真相之间唯一的敌人。所以，初一在那场意外之后，你到底都做了些什么？我不明白你在说什么。初一装傻充愣，对你来说没有好处。看到这些照片的瞬间，我明白自己已经被将死了。就在我不知所措的时候，跟我走。你是谁？为什么要救我？我吗？你可以叫我龙叔。龙叔，我82年的。初一先生，你不信，我可以给你看我的身份证。好了，言归正传，我需要你把陈果剩下的部位复苏。你怎么知道的？门组织首领龙。门组织那群疯子。你不要害怕，门组织没你想的这么可怕。我们目标是陈果复苏，你的目标是让陈果复活。目标其实是一致的，我们组织只是信神的存在，神是存在的，相信你这段时间有体会。但神不可信任，人类从不靠神仙玉帝，天下若无主，百姓便自己当家做主。宇航局不是说那是外星人？我们在直播时候也看到了，是外星飞船击毁新人类计划的飞船的。新人类计划，哈哈哈，一个骗局罢了。等你去完长白山，我会告诉你答案的。骗局？怎么可能？消失了。回到树林，我把背包拿了下来。第2天就开车进入了长白山，却没有看到门组织的身影。难道是因为那个龙叔的原因？就在我想着的时候，长白山起雾了，不知不觉场景开始变化。卑微蝼蚁，数千年过去，竟愈发无用了。陈果，不对，你不是陈果。你为何有他们的气息？果然他们和你接触了吗？也难怪，这群叛徒真的费尽心思啊！可惜他们。方士、天师、驱魔人，不同时代、不同地区，他们都有着不同的名字。现在应该叫门组织。门组织又是他们？等下，门组织不是献祭自身来给陈果复苏身体的吗？他们是叛徒。我时间不多了，你妻子是虔诚的信徒，多亏她你才有机会成为神仆的一员。果然长白山的生灵最为忠心，带着这身体去祭坛吧。祭坛。长白山之行后，我们顺利唤醒了左脚和右脚2条腿，他们分别自称道和仙。至此，4肢已齐，止于躯干。当天夜里，雨下得很大，我就在吉普车上睡觉，隐约听到了一个铃声。只见远处有个身影在走过来，动作虽然很慢，但身形却很快，有种仙侠那种缩不成寸的感觉。最诡异的是，明明雨水很大，但那人身上却没一滴水。我赶紧摇晃陈果的尸体，但我发现他好像完全睡着一样，一点反应都没有。那人在逐步逼近，就在我绝望之际，初一先生，我来告诉你答案了。是你，龙。不要害怕，他只是被我暂时封印而已。果然，他也不是正常人，难道他也是所谓的神？初一先生，你知道地球牢笼说这个说法吗？姑且听过。早在10年前，科学家们就发现，可控核聚变依靠地球上现有的条件，永远都无法在现实中实现。也就是说，从现在起，直到地球毁灭，人类都无法走出太阳系。如果让各国领导人知道，人类这辈子都离不开地球，你觉得会发生什么？人们会因为地球有限的资源而争得头破血流，最终人类只有毁灭。新人类计划延缓了人类的自相残杀。所以你说新人类是骗局？
背上陈果，我带你看下真相。把手给我。这是宇航局的封锁的区域。这4个尸体和陈果尸体一模一样是吧？没错，就是另外4个宇航员。这是新人类飞船内部，不可能，它不是被摧毁了吗？最后看一下这个你就懂了。玉木和飞船，不可能，万一他们只是用来参考的模型呢？看到那道门没有？那就是最后的祭坛，你就知道新人类完全是骗局了。这一切都是真的，如你所见，新人类计划是骗局，但也不是骗局。为了打破这个牢笼，让人类走出去，我们找到了世界的真相，阻隔神的大门。陈果他们就是负责探索的人员，新人类只是个幌子。所以新人类每天直播10小时是这个原因吗？对，但那天他们4个不知为何开始互相残杀，最后陈果消失了，只剩下4具奇异的尸体。我知道神或许并不和我们想象的美好，这并不是现在人类能对付的位置，而陈果是关键。我要阻止你们进入那里。初一，门组织就是想把那祭坛的门打开，他根本就是欺骗你进入祭坛，那时我们人类会万劫不复的，别执迷不悟了。你不用纠结了，因为你没有选择的余地。他们怎么了？没有死，只是晕了过去。这是什么？这个印记是可让你无条件服从我的东西，跟我走。我不敢有任何反抗，跟着龙走了下去。黑暗扑面而来，阶梯无限延伸，像是通往无间地狱。等进入后，在我面前是一个巨大的祭坛，中间升腾着黑色的火焰，阴森又恐怖。把陈果放入火焰中，火焰中有剩下的拼图。我只能照做。一方面我没有反抗龙的能力，一方面我也想看陈果完全复苏后还是不是他。就在我接触到黑色火焰的瞬间，脑海中出现了很多画面。终于，给我等到了！这些年来，我终于可以如愿了。初一先生，忘记和你说了，我并不是1982年的，而是982年的人。说着，火中迸发出强烈的光芒，陈果完全复苏了。神终将再次降临。初一做得好，待我开门后必定奖赏你。定，开心的太早了，先知大人。初一，就是现在。龙，你怎么会在这里？该死，程初一，你居然相信了门组织的人。但神不可信任，人类从不靠神仙玉帝，天下若无主，百姓便自己当家做主。直到现在我才明白，龙根本就不想神从门内出来，信神的人不会说出这么大逆不道的话的。拉他出去。神佛，该出来做事了。只见先知那2只手开始延伸，然后盘旋在一起，最后牢牢地绑住了先知。我们门组织的人可不是孬种，这1000年来的传承，我们就等这一刻，哪怕付出性命。该结束了。从此以后门就永远消失，你们这些神别想出来了。你曾明明是神最忠实的神仆，为什么要背叛我们？哪里有压榨，哪里就有反抗。人类从不靠神仙玉帝，天下若无主，百姓便自己当家做主。疯子，你就是个疯子。初一，陈果小姐为人类和你带来了希望，我相信你一定能守护好她，直至死亡。和我们同归于尽，你有什么好处？我让你成为神好不好？初一，你怎么在这里？龙先生，谢谢你。之后，在陈果口中，我得知了所有真相，和我接触火焰看到的一样。人类诞生之初是有神灵的，他们创造了太阳系，将人类圈养其中，肆意玩弄。龙等人不堪受辱，带领一部分人奋起反抗，趁着神灵们大意时，关闭了连接2个不同维度空间的通道。这些人便是最早的门组织。门组织顾名思义，就是为了保护人类，阻挡在神灵前的一道门。然后就来到了现在。飞船的5人来到祭坛，在神明戏弄般的试炼下，陈果胜出了，被迫接受先知的位置。为了人类最后的安宁，他选择献祭自己，最后找到了门组织的龙以及我，开启了这一切的计划。人类赞歌就是勇气的赞歌，人类的伟大就是勇气的伟大。